Hello， 我是乌龟。本部影片是以测试服环境录制，一切内容以游戏时装之后为准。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部落冲突十周年挑战当中的第九关，也就是2020年的关卡。我们先来看一下2020年部落冲突发生了什么大事件。超级部队来袭，一般部队可以强化，拥有全新的力量，还有飘逸的秀法、头号杀手、工程滚木车和隐形法术登场，让游戏的玩法更加丰富。大家还记得上一个关卡的挑战，我们是没有英雄也没有援军可以使用的吗？这次我们的英雄跟援军终于又都回来了，给的部队配置是骷髅地狱龙，工程机器则是使用工程飞艇，里面装了两只雪怪，防守的城堡援军则是有一只地狱龙跟一只熔岩猎犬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是用什么路线完成这个挑战的吧。我好像又犯了一个我在打挑战的时候最常出现的错误了，我的大守护者竟然没有调成空军模式啊。哎，算了，没关系，反正最终是有成功的。那因为我的手速不够快的关系，所以我打算在3点到6点的这个面下主力部队进去，我有先在靠近3点内侧以及6点内侧的区块丢了骷髅法术，接着才一整排的下出气球还有地狱龙，跟上了大守护者以及飞艇。6点的外侧这边则是下了双王，准备要让他们往上走。现在打开大守护者的无敌，我的飞艇应该可以飞到目的地吧。这一罐狂暴是唯一的狂暴，必须要用在这个地方，大本营一定要打爆才行。阵型中间的吹风机有一直干扰我的地狱龙，所以我有连续用了几罐冰冻把他们冻了起来，也顺便冻到旁边的单体火塔。扣在手上的小王现在从8点的位置进场，准备要配合着骷髅法术让他把9点内侧的单体火塔打掉，而我的双王在这个时候也是正好绕过了9点钟的位置，只剩下最后一座投石机了。我的小王技能还在身上，哎呦，但是现在还要来打对方的这只熔岩猎犬，可能会花一点时间。女王虽然是残血，但是跟在我的蛮王后面现在还活着。小王开了技能远端支援一下我的英雄部队，把12点钟这里的电塔拆掉。最后这只狗爆开来了，但是我不需要处理小狗也能够拿下三星啊，因为所有的建筑物都被拆掉了，还扣下了一个冰冻法术。以上就是这次要跟大家分享的十周年挑战第九关的参考解法，这个难度我大概给它3颗星吧。如果你有更轻松更容易完成这个挑战的路线的话，欢迎留言跟大家分享哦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一个关卡再见啦，拜拜。